来自大拿店的消息，今仔日由大拿店长柯友江带着订立幼儿园的小朋友到大拿店新设立的儿童交通公园来进行户外教学，带着小朋友来进行交通规则的游戏体验。进入伫大拿运动公园边啊，新增一座有道路、彩虹灯、铁轨路等设施的公园，以六至十二岁小朋友为主要对象，鼓励家长陪伴囡仔做伙来体验教学，为佚佗中学习交通安全知识，培养囡仔正确的交通行为，以及具备自我保护的能力。我们大林运动公园里面的简易交通公园哈，特别的感谢我们的嘉义县政府总共花费的200万哈完成了建制。那今天有将来特别跟我们的正立幼儿园的小朋友直接到这个交通公园里面，透过实境我们互动的方式让我们的小朋友呢从小可以认识相关的交通规则。那今天非常的高兴哈我们的幼儿园实际的来体验这个交通公园。那有将在这边也邀请我们镇内所有的家长在假日的时候呢，可以带着你的小朋友透过这个简易的交通公园呢，跟小朋友采互动的方式，让我们很多的小朋友呢，从小呢就可以认识相关的交通的安全的知识。那感谢大家哈，那在这边也祝福大家大家多多来利用这个交通公园。那特别的感谢我们嘉义县政府。进入徐友江表示，交通安全教育需要上下扎根。囡仔为佚佗甲实境中体验更加有事半功倍的效果。逐天下晡也是假日，拢会当看到囡仔甲家长做伙来个遮佚佗，是一个真好的教育场所。最新新闻内焦大拿店采访报道。史东车唐吉诃德冒险故事《银河天马》庄头限定版，相信会给大朋友小朋友带来沉浸式的感受哦。听说除了晚上演出，在下午就有许多的表演，以及好吃又好逛的庄头市集，大家千万别错过。6月19号礼拜六在嘉义，我们庄头见。